你们家小孩挺逗的，刚才上我们这桌啊来找果果呢。小孩不懂事，多包涵。没事儿，孩子嘛。要走了。走了。先走了。走了。哎，来吃一个。要找姐姐，哪个姐姐呀？姐姐要找姐姐。刚才小优一直说要找姐姐，也不知道是哪个姐姐啊。小优，我们下次再去找姐姐玩，好不好？好。吃吧，我们一上午等你呢，没怎么吃。你们吃吧，我不怎么饿。你这一上午没吃东西，多少吃点。你好，你要的螃蟹。好。这个。谢谢啊。好，请慢用。好。哇塞，螃蟹。吃吧，多吃一点。哎。就是这个。果果啊，那个孩子的事儿，那个林一阳，再跟外婆讲讲呗。我回家再跟您讲吧，我有点晕车。哎呦，不要紧吧？没事。好好休息啊。你跟那个林一阳很熟吗？还行，挺投缘的。孟小冬不管管你啊？小东哥跟他更熟。孟小冬没跟你说吗？他小的时候被林林用砖头揍过，医药费就是这个林一阳陪着他一起送过来的。啊？是他？对呀，外婆。哎呦，那个事把我给吓的呀！我还以为小东得罪谁嘞。那也都是小时候的事情了，而且，小东哥现在跟玲玲关系也挺好的。他何止这一桩事儿啊，从小到大都有事儿。看来你对他印象还真不错。我说过多少次，不要当着外婆吵架。你吵架，讲道理不是？我也没吵。我就是觉得，林一阳今天诚心跟您敬茶，就是想替他解释两句。您跟我姐都是体育局的，要是都对他有意见，那对他不是不公平？妈妈不认识他，没私交，也没交恶，但确实不喜欢他。先不说小东的事儿，妈妈是裁判出身，无法欣赏一个冲撞过同行的人。也许妈妈是因为爱你，不多评价你的朋友，但内心不会改变什么。小果啊，你已经长大了，要学会接受，这世界上没有完全想法一样、立场一样的人，都是从自己的角度出发，有自己的性格，也有自己的生活经历，再亲的人也不同。还有啊，彤彤，车上都是家里人，你可以说这些话，但在局里、协会、公共场合不能说。这一点我很严肃地告诉你，要记住了。我们不能因为个人的感情和个人的判断去工作，也许因为你的一句话，就会影响到很多人对他的态度，这对一个刚回国发展的运动员是不公平的。知道了。
爸最近啊，总在看你们几个师兄弟的照片，念叨了很久了。你应该知道我要替他问什么啊？佳佳，去坐着。爸，您想小六，大家都知道，怎么还不能说吗？不是不能说，那是什么？你这老了，还不肯认输，这不对呀！老贺，该放下了。我早就放下了。我能和一个孩子置什么气呀？我跟小六的年龄差呀，是祖孙的辈分。你说一个爷爷能跟孙子生气吗？他回来了，昨晚刚到的。谁回来了？小六。他回来了。别看我也不知道，爸。那他现在住在什么地方啊？有地方住，之前因为他没确定回国的时间，就没和你们细说。他租了一个2层的楼，正在装修，准备开一个新的囚房。现在呢，就住在那儿，也有助手跟着。那装修呢？能住吗？能住，他2楼在装修，3楼给他收拾出来了。怎么了？有地方住，回来就不绕来看看我了，是不是？地址给我，看看去。你不用去。爸，我去了什么都不说，我就去送点东西，代表我跟我妈，行吗？你看你刚说放下了，怎么这又被面子困住了？这不是面子的事儿。小六这孩子我了解，他挑中国公开赛之前回来，你们发现没？只要咱们一起吃饭，桌子上只要有螃蟹，青岩总是第一个给果果。吃吧，青岩，多吃一点。哎。你好。你好。螃蟹还有吗？有的，还有2只。都做了吧？2缸5桌。好的，一会儿给你送过来。2缸5桌加2只螃蟹。这是豆腐啊。哎，这好，蛮地道的啊！啊，这正宗农家菜的。新鲜东北。我突然想起来，我有东西落车里了，我得去取。你会弄吗？需不需要陪你？不用了。咱们最近新来那个教练怎么样？哪个组？于教练和黄教练都挺好的。你在这儿啊？找我？明知故问。找我干什么？怎么都不回微信啊？有人。又是林阳，你是想我了？还是过来安慰我？你因为我妈妈的话，对我有意见？不是。
还说不是，没话讲就没话讲啊，还装找东西。没在装。你刚问那2个问题都不是，我没事找你。没事就回去吧，我一会儿也走了。我要送我弟回去，他们家住外省比较远，会到很晚。